看到外头那分鞋子日子，伙计，那个你妈玻璃搞打得轰轰响，一秒入冬啊！武汉昨天星期天37、8度，穿短袖。今天早上起来了，我还以为只是简单的下点雨，结果他在下鞋子子，是么样的？怎么这个天气这么颠呐？搞得我的妈啥也没得，就包的像个鬼一样的都送伢上学，你这么搞的？一下热，一下冷，一下热死你，一下冻死你。哎呦，别个城市的天气要点嘛热，要点冷，只有我们武汉呢。那么武汉都是昨天穿短袖，正在穿冬天的袄子嘞，把围巾把这个包的嘞。哎呦，这叫人的个脾气啊！武汉人的性格就跟武汉人的天气差不多的，要不得火爆，要不耿直，说话直来直去的。热就热好，晓得吧？昨天你妈前天星期天热到那个3月份穿短袖，我们穿吊带，要冷就冷死你！怎么子你妈下鞋子？就外地朋友呢，慢慢的你们就适应了。就武汉的天气加上武汉人的性格，我们这里人性格就是说话也是的，我们这里人就是说话直来直去的，不拐弯抹角。